各位晚上好，欢迎收睇全球同步直播的湾区最新闻，我是文耀。今晚头条我们首先来讲一则消息。今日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主持例行记者会，他在会上宣布从2023年的8月30日开始，来华人员无需进行入境前新冠病毒核酸或者是抗原检测。条消息的内容就是这么多，我们理解的意思呢，就是以后大家出境之后要回来，又或者有国外的朋友要过来，咁入境的时候呢就会更加方便啦。下面呢我们看看投资市场的表现。在昨日财政部税务总局发布公告，说为了活跃资本市场，提振消费者信心，从2023年的8月28日开始，证券交易印花税就会实施减半征收。今天 A 股是高开低走，收盘翻红，沪深两市成交额是自8月4日以来再度突破10,000亿元。在这一波高潮过后，后续的走势会是怎样呢？听下专家分析。今日开盘 ,A 股三大股指集体大幅跳空高开，涨超过 5%。其中沪指高开 5.06%， 深成指高开 5.77%， 创指高开 6.96%。两市一度超过5200只个股上涨，其中近250只个股涨幅达到或者超过 9%。从盘面来看，券商股几乎全线涨停，房地产、软件股批量涨停。随后 A 股三大股指持续回落，券商今天呢是整个政策里面受惠最直接的一个板块，因此的话就出现那个集体的大高开涨停的一个态势，降印花税大家期待的一个政策，所以券商的话之前也受益这个传闻已经炒了一波上来了，今天呢反倒是一个利好落地的一个时间点，所以券商的话也出现了一个高位回落的一个态势。减免之前，我国证券交易印花税实际执行的税率是1%，只对卖方单边征收，减半征收之后只对卖方征收成交金额的5%，以卖出10,000元股票计算，所需支付的印花税由10元降至5元。总体来看，历次证券交易印花税税率下调都会对资本市场起到好好的提振作用，达成了花小钱办大事的目的。据统计，目前我国股市个人投资者已经超过2.2亿人，在全市场投资者中的占比达到 99.76%。 降低证券交易印花税税率有利于令到减税让利政策惠及到广大小微投资者。专家表示，政策预计会对未来好长一段时间的市场走势形成正面的推动。那么当前市场处于三重拐点叠加的阶段，包括经济的拐点、市场的拐点以及市场风格切换的拐点，那么做逆向布局，优质股票、优质基金来抓住下一轮市场行情的机会。现在呢，这个策略正在奏效，所以建议大家一定要保持信心和耐心。今日的上涨，若果话系同印花税的调整有关系咧，咁可能更多是一种情绪嚟嘅啫。但系股票市场佢同经济基本面的表现是挂钩嘅，最忌的咧，亦都系大家用情绪去炒股。所以对于现阶段多空双方边个更加强势，不同人有不同的观点，但是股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这个是不变的真理。备受关注的广州火车站升级改造最近有新进展，片区土地整备和更新改造方案已经完成了招标，车站的外立面和站内的阳光庭院格局亦都有望保留，未来广州站的面貌都会有哪些变化呢？我们今天一起去了解一下。是方向的动365-1次列车已经开始检票。1974年建成的广州火车站，曾经是很多人南下打拼的第一站。对于这里，你有哪些印象呢？85年，85年第一次来，来读书。当时来的感觉很大，感觉人很多。我们每次有亲朋好友来，都会拍个照纪念一下的。随着高铁网络的发展。2010年广州南站正式启用后，广州站的客流压力得到缓解，但基础设施老旧、周边交通拥堵等问题依然存在，改造迫在眉睫。本次招标由广州市城市规划堪称设计研究院中标，该院联合出品的广州站地区综合提升规划，此前曾经获得全国二等奖。对于片区的升级改造，不少旅客都希望
在提升硬件的同时，可以保留些许旧记忆。我觉得像这个树脂应该保留下来。为什么呢？很有特色感觉，我觉得挺好的。在其他火车站还没发现这种。黄生所讲的树就在候车室两侧的阳光庭院内，白天在阳光的衬托下，高大的棕榈树投下斑驳的树影，形成一派独特的南国景象。按照方案，这个传统的布局会继续陪伴旅客。时至今日，在广州站三个大字正下方的这座殿中，依然是片区内最醒目的地标。这些老物件见证了无数人的悲欢离合，亦陪伴了几代人的青春梦想。项目要求传承保护历史记忆，延续越秀云山流化珠水的脉络，承载着很多旅客回忆的车站广场和站房外立面都将会得到保留。而未来广州站的南广场会被打造成为枢纽立体公园，将会重塑流化玉宇的建筑文化风貌。对，绿化多一些好一些。对，一个是休息多一些，尤其是倒车的人吧，像我总在外面，我要倒车我需要时间，我要是在站里头待三四个点的话，感觉有点闷。广州火车站片区的连片提升改造项目范围共238公顷，其中越秀区189公顷，白云区36公顷，荔湾区13公顷，体量庞大，改造将分期实施。招标要求对片区交通、基础设施建设、城市功能及发展能级进行优化，形成一个多功能的立体综合地下空间，打破地化的交通和产业发展瓶颈。你高铁也方便了，人就来了，是吧？人来了，你周边的商业肯定都可以带动啊。渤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今日上午10点召开主流民意大联盟记者会，正式宣布参选2024台湾地区领导人。郭台铭在记者会上称，在野不整合，便宜赖清德。他参选是为了促成在野阵营整合，他代表的中间声音不能够缺席。台媒报道，宣布参选后，郭台铭将展开独立参选联署。根据台湾岛内选务机构的规定，独立参选人需要在2023年9月13号到9月17号申请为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被联署人，并缴交100万元新台币，且需要在45日内完成约29万份联署书。联署过关之后，再缴纳1500万元保证金，才可以取得参选资格。据了解，5月15号，国民党决定征召新北市长侯友宜参选2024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后，郭台铭虽然在社交媒体发文支持侯友宜，但一直未松口表态自己的意向。之后更是动作频频，陆续在台湾各地举办主流民意大联盟造势活动，并成立台湾阿明之友会。郭台铭日前还公开邀请民众党参选人柯文哲、国民党参选人侯友宜饮咖啡谈整合，而郭台铭在新竹市出席活动的时候更称自己没有政党包袱。如果郭台铭联署成功，2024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将呈现国民党侯友宜、民进党赖清德、民众党柯文哲和独立参选人郭台铭四人竞争的局势。不过根据目前台媒的民调，赖清德的支持度明显领先。2023香港小姐竞选决赛昨晚在香港将军澳电视城举行，16位入选佳丽进行了最后一轮的比拼，最终新一届香港小姐诞生，由人气超高、备受瞩目的15号佳丽庄子璇凭借美貌与智慧摘低港姐冠军。接过后冠，新一届香港小姐正式诞生。现年21岁的庄子璇就读于香港大学食物及营养科学，希望成为一位能够带来正能量和欢乐的艺人。原来她参选港姐的原因源自自己妈妈的鼓励。因为今年是港姐的51周年，那我们有新的开始，我们有新的司仪团队，我们有新的 AIMC， 甚至乎我们有新的后冠。亚军是21岁的黄怡然，同样是学生，她同时夺得最上镜小姐。季军是就读于北京中央戏剧学院21岁的黄敏慈。今年港姐首次加入了人工智能元素，除了有 AI 司仪，大会更将各佳丽的基因资料等输入 AI， 设计一个老去的佳丽和现在的佳丽在决赛舞台上相见，即场展开对答。我达成不到你的志愿，你不会怪我的，
Jessica， 我梗系唔会怪你咯，我会教好我嘅小朋友，等佢哋个个都可以做大学教授。至于必备嘅泳装问答环节，亦透过 AI 技术为各位佳丽当身订造个人化嘅问题。庄子璇呢次可以话是淡定夺冠啦，成个过程咧个气场都喺度嘅，亦都符合好多人对于港姐冠军嘅期待。平心嚟讲，过去几年大家对港姐水准嘅印象咧系一年不如一年。今年港姐嘅表现可以话系有慢慢一啲翻嚟嘅感觉。但系若果你真系要同以前嗰啲神仙打交嘅全盛时期相比咧，又确实系不能同日而语嘅。咁其实又未必系坏事，因为呢种情况咧，亦都代表我哋嘅社会系进步紧嘅，系有越嚟越多能够展示自己嘅舞台，我哋有更多嘅机会去展示美貌与智慧，甚至系改变自己。嚟睇下其他方面，考驾照咧最辛苦嘅莫过于夏天去练车。咁而最近佛山系推出咗一种全新嘅驾校教学模式，佢依托大数据分析同人工智能等嘅技术咧，令到学车变得更加安全、规范同埋专业。呢间十几平方米嘅智能学车馆有九台智慧教学模拟器，啲学员佩戴安全带、手握方向盘，正目不转睛咁及住大屏幕嘅教学指引，认真进行学车操作。据观察，智慧教学模拟器嘅方向盘、点火锁、手刹、座椅等均采用真车部件，拥有方向盘力反馈功能。物理引擎仲模拟技术仿真车辆运动状态，等驾驶体验更逼真。传统的驾培咧，好天晒，落雨淋，系人工教学为主。如果 AI 智能教学咧，就系我哋系数字化管理。据了解，佛山月华驾校投资500多万元，引进智慧教学模拟器、智慧机器人等软硬件设备，依托5G、大数据分析、AI 人工智能等新兴技术，为学员定制一整套的学车练车解决方案，成功打造佛山首家 AI 智慧驾校。变得这种体验感呢、这个使用的效果啊会更好一些。这样的话，我们在培训环节就可以帮他们把这个合格率提得更高。好多驾校原来的合格率可能70-80%，到用了智慧驾校之后，它实现了这种标准化、流程化之后，它的合格率基本上都能做到90%左右。8月10号开始来这里。练习科二，然后前3天是在 AI 机器上练点位，然后熟悉车感，然后3天练习完之后会通过一个考核，考核过关之后教练会安排我们上实车，游戏一样比较轻松。 AI 学车可以好似打机一样，但是上路揸车就不是打机了。我们通过人工智能的辅助，确实可以帮助学员进行一些个性化的定制化的训练，令到他们可以快速去熟练车辆。但是呢，可以无限次重来的电子试驾还是代替不到上路练车的。无论是学员还是教练，还是要认真对待学车这件事。只有好的驾驶技术才可以保护到自己和人家嘛。讲到汽车产业，其实这个是广东的优势产业来的。试想下，一间驾校是不是都舍得用500万来买几套 AI 学车机器人回来，整个产业是怎么会落后呢？现在在广东不单止新能源汽车领域不断发力，有不错的成绩，在飞行汽车的探索上面其实也都快人一步的。欢迎来到飞行汽车的世界。飞行汽车？师傅你好。来了吧？哎，你看，让汽车飞上天这个事情，我们一直在努力。飞行汽车是大汽车和大航空结合的产物，我们也一直在探索这种全新的立体出行的方式。这也太酷了吧！但是为什么要采用这样的设计呢？其实我们前期想了很多种不同的设计方案。我们第一代的机型采用的是一个独立飞行的舱体，它不含有共享底盘的一个设计，所以说我们在经过推敲和反复验证以后，
我们加入共享底盘的概念，所以有了我们第二代的这种构型。那这样的话，我坐这个舱就飞走了，我是不是还得回来找我的底盘？这种共享底盘提供地面运行的一个服务，需要底盘来承接座舱的时候，它都可以根据定位找到座舱，并且进行组合。底盘还会给座舱进行动态的一个充电。董工啊，我们这个汽车要飞起来，是不是得控制好它的重量？就我不能太胖啊。其实我们自身的这点重量胖不胖无所谓了。我们前期在设计的时候已经控制了整个成员的重量的一个预留。整舱的话，我们采用了轻量化的设计，因为我们做了表面的处理，能看到这些碳纤维的材料重量仅仅只有95公斤，所以说这个对于我们的乘坐的体验、飞行的安全性都会比较好。我们这个结构优化经过了多长时间？应该有1.5年的时间，我们经过很多轮的力学的验证和分析，然后来保证它的结构强度可以满足飞行的要求。这是我们自主研发、自主设计的吗？嗯，是的，我们还在进行持续的迭代，未来我们会推出更大的混合翼的机型来完善我们的产品线。苏博啊，我突然想到一句话，就是当打飞的照进了现实。其实现实也不远了，很快只需要我们一个手机、一个指令，我们就可以实现这种快速的点对点的立体出行。如今，车企在飞行汽车领域的探索早已不再停留于概念车的阶段。小鹏汇天、一航智等旗下的飞行汽车均已获得试航认证。今年7月，深圳发布低空经济产业规划及相关产业发展措施，待航线通过审批后，将开辟全国首条以 VTOL 旅游观光的商业化航线和全球第一条城际空中交通运营航线。飞行汽车正在飞进现实。你睇下条片，讲翻开学啦。喺古阵时咧，开学嘅过程入边有个隆重嘅仪式，叫做开笔礼。开笔礼咧系古代读书人人生四大礼之一，亦都系幼儿开始识字习礼嘅一种启蒙教育。今日上午，广州越秀区各小学为即将步入一年级嘅新生举办咗一场开笔礼，希望学生可以喺了解传统文化嘅过程入边习礼启字。看你们是小学生啦，祝你呢聪明伶俐，身体旺旺，以后越来越棒，好不好呀？摸摸苹果，平安健康；摸摸吉，吉祥如意。今日上昼，广州越秀区中星小学精心准备咗各种有寓意嘅果蔬，迎接一年级嘅萌新，等细路仔体验到满满嘅仪式感。操场上，啲细路仔喺老师嘅引导下，正衣冠行拜师礼，点朱砂开天眼，寓意开启智慧。从此眼明心亮，发奋求学。我们心明眼亮，底观健康成长。而作为提笔破蒙的重要环节，学校仲请嚟书法家教啲细路仔提笔写下一个个端正嘅人字。哎，这个人字很简单，就剩人的两只脚。左腿和右腿，但是呢，这简单的两条腿走出的复杂的人生路。今天小朋友从迈开腿，先出左脚，后跟右脚，稳扎稳打，迈出一个稳健的步伐。我们进入了小学，我们已经长大了，要勇敢。要很自信。对于即将步入小学的细路仔来讲，一年级是一个全新的起点。家长在帮助细路仔调整好生物钟之外，还要引导他们做好心理准备，养成良好的学习习惯。他们可能在家长的帮助下面，要整理好自己的小书包，带好当天的学习用品，在孩子们的这个校服或者学习用品上面，他可能要做好相应的标签。那么这些都是前期家长们可以先做的，让孩子有一个良好的心态，高高兴兴地走入学校，开始新的学习生活。在今年的7月初，为了提升打击文物走私的执法能力，香港海关成立了首支国家文物鉴别专队，他们的日常工作就是去打击走私文物的。除了要仿眼金睛之外，还要具备哪些技能呢？刘玉龙是香港海关情报科监督，如今他又多了一个新身份，
香港海关首支国家文物鉴别专队队长。因为我们就是看到一些很多的不同的一些案例，发现就是因为国家文物它就是毕竟是一个有很高的那个收藏的价值，所以有就是以前有很多的那个走私犯罪分子，他们就是在国内针对一些物障就是进行盗掘的工作，然后就是把盗掘得来的那个文物从内地走私到其他的地方或者是其他的国家。所以我们香港海关做那个守护国家的南大门那个重要的那个打击走私队伍。专队成员从内部选拔，选拔标准除了海关工作方面的要求之外，一要普通话达标，二要爱好文物，热爱中华文化。消息一公布，100多人报名。经过选拔，来自香港海关不同部门的30名同事加入了专队。专队成立后的第一项重大行动是集体去陕西西安接受为期1周的培训，参加由国家文物局和香港海关联合举办的首届内地与港澳防止文物非法贩运能力建设研修班。研修班课程涵盖文物鉴定、文物市场监管、防范打击文物违法犯罪的相关法律和执法策略。首场课堂讲授在陕西考古博物馆拉开帷幕。以前我们去博物馆的时候，就是看的时候没有那么注重它的细节，但是我们去看的时候，就是从它的外面到里面去看，从上面到下面，我们从底部也是看，所有也看。所以我们现在看的时候就是很详细，很看它的细节，它的雕刻是怎么雕，它是用什么的方式来做，这个我们是现在研究已经很多。回到香港，专队成员被分成4个小队，每队值守1个月，轮流待命，在口岸有需求的时候提供文物监管支援，同时加强情报收集、研判，以及同内地相关部门的交流，及时掌握文物走私的动向，部署打击走私策略。此外，以专队成员为师资力量的培训工作亦逐步展开。其实现在他们这个走私团，我们觉得他们是非常狡猾，有2个特点：第一就是他就是分工很细，第二就是很隐蔽。香港是世界上其中一个最繁忙的一个港口，也是很多的货物也是通过香港运到其他的国家。这个走私这个文物的犯罪的团伙，他们有可能会利用香港做一个跳板，把那个文物从通过香港走私到其他的地方。所以我们就是香港海关因为我们就是觉得就是肩负那个打击走私工作是非常重要，所以我们就是一定要在做一个防范的工作，一定要做得很好。所以呢，现在我们能够在博物馆里面看到的各种的稀世珍宝是真的离不开这些专业队伍的努力的。讲到博物馆，在上个周末，广东省博物馆就迎来了2023年最后一场暑假博物馆之夜。根据以往的经验，学生开学之后，博物馆的客流就会回落，所以从下周开始，广东省博物馆就会暂停夜间开放。在广东省博物馆，月下古典乐之夜就响了2023年最后一场暑假博物馆之夜。广州荔湾青少年交响乐团为大家送上了小提琴、长笛、二重奏等演出，吸引了众多观众入场。游玩一下，看一下历史的文物什么的也好，回到学校跟同学们分享一下。博物馆之夜的活动根据一些展览去做一些音乐会还有就是快闪舞会，还有就是有一些手工的活动等等可以让大家可以在晚上来到博物馆的时候呢也有更加丰富的体验。虽然暑假已经接近尾声，但门票预约还是有难度。不容易，得抢。还是得抢。得抢。我们抢了几次，我们这是第三次才抢到的。广东省博物馆方面预计，随着学生开学，学生家庭客流群体将会大幅减少，参观体验将会提升。为此，从本周末开始，广东省博物馆将暂停夜间开放，同时博物馆之夜活动亦将暂停。有外地游客和市民表示，广东省博物馆目前的展览较多，一日难以全部看完，因此客流减少之后将有助他们多次入馆参观，同时亦希望在暑假结束之后
丰富观众参观体验的活动不要减少。我希望下一次在关注这个乐博的这个公众号上面能预约到免费的这一类的文化艺术活动。在日前2023年联港杯中国桨板俱乐部联赛暨全国桨板U系列赛珠海站在珠海开赛，来自全国的150多名桨板选手齐聚一堂，上演桨板运动与山海间的完美联动。开赛！随着裁判的一声枪响，百几艘桨板一涌齐发。比赛分为长距离赛、200米趴板、200米竞速、200米龙板赛和200米接力赛，共有 U12 组、U15 组、U18 组、公开组和大师组五个组别。参赛选手来自江西、海南、香港等地，这个也是珠海市金湾区举办的首个国家级桨板赛事。赛场挺好的，这里我回去香港之后我会介绍我给我的朋友一起玩这个活动，希望明年还有明年再继续参加更多的大湾区啊内地的比赛。珠海呢有得天独厚的我们开展水上运动的这个场地，包括这个环境，桨板项目又是老少皆宜的活动，安全性又高，所以能把这个比赛放到珠海呢，我们对我们项目推广者来说也是非常高兴的一件事情。珠海金湖公园拥有开展水上和户外运动的诸多有利条件，这里将打造成为大湾区首家集水上运动、陆地瑜伽、亲子研学、轻食餐饮和潮流文创为一体的换购户外潮流综合体，预计在今年十月建成投用。我们想在金湖打造一个水上的训练基地，通过这样的活动来推动全面健身的活动开展。公园未来打造的是一个大型的水上的一个综合体的培训中心，然后并且呢，未来的1到2年我们会有不低于5场的国家级和国际级的赛事。讲到珠海呢，今年珠海亦都是广东暑期旅游的大热门，当中横琴客运码头呢今年已经接待超过61万人次，其中海岛航线呢一共接待旅客34万人次。负责运营码头的公司表示，海岛游和海上的旅游航线在暑假期间反应热烈。暑假即将踏入尾声，不少人选择把握时间一家大小外出旅游。珠海的海岛资源丰富，近年成为不少旅客的选择。其中在横琴码头就有多条海岛游以及海上游的航线。这一班来自广州的旅客就选择以海上游的方式游览澳门、横琴和珠海的景色。变化好大啊，横琴那边好靓啊，现在都搞得挺有景色，高楼大厦变化都大啦，见到好多新楼。去游览到我哋嗰个珠海大桥，澳门的景色，横琴的景色都好靓。值得一游。至于海岛游航线方面，负责营运码头的公司表示，暑期旺季期间每日航班达到14班次，海岛航线客流日最高达到5000人次，暑期至今已经接待海岛航线旅客16万人次。而近期码头将开展固定泊位建设项目，预计明年第四季度完工，届时四岛一市和海上游等航线将进一步加密，亦有望开通更多湾区航线，为珠澳市民提供更多的出行选择。来看其他新闻。今年是赛里佛权创始人陈享公诞辰217周年。最近粤港澳大湾区和海外300名武术高手齐聚在江门新会区京梅村，弘扬传承赛里佛武术文化。在赛里佛发源地京梅村人声鼎沸，各武术代表队群师起舞。在武术表演环节，各地的武馆弟子纷纷上台切磋武艺，拳法、棍法、刀法轮番上阵，赢得在场观众阵阵的喝彩和掌声。厉害，人山人海，赛里佛的文化已经发展到成为一个非常非常出色的品牌。之前搞咧就好多人啲老嘅，今次咧就喺度好多好细个嘅，
我看你就是以后发扬光大是好的，还有我们有很多国外的同伴会回来的，都可以促进我们中西文化融合交流的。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蔡李佛权源于崖门京梅村，180多年前京梅村陈享公创下了广东岭南拳术最大的门派蔡李佛权，如今蔡李佛权已经风行五大洲，成为传播中华传统文化、增进海内外联谊的桥梁。凡是有华人的地方都有蔡李佛权，参与的人数比较多，规模上面是比较大，现场的气氛比较好，蔡李佛权整体上是有所提高，传承方面是起了比较大一个作用。希望大家将这些功夫带入全世界，所有的华侨华人、外国人多些认识蔡李佛。下面时间再来看早湾区快讯。港府施政报告地区咨询会分组讨论的时候，有中学生指出公民科考察员行程过短，亦想丰富行程内容，在单单参观博物馆以外有多些工作坊和贴地文化体验，亦有出席的校长建议扩大姊妹学校计划，除了香港学生北上考察，亦可以邀请内地学校来港交流，同时应该增加一带一路及东盟等国家的考察地点，确保学生保持国际视野。当前教育法草案8月28日提请14届全国人大常委会第五次会议初次审议，草案共8章74条。草案明确发展学前教育，坚持政府主导，大力发展普惠性学前教育资源，引导和规范社会力量参与。幼儿园不得教授小学阶段的课程内容，采用小学化的教育方式。幼儿园应该把保护学前儿童安全放在首位，落实安全责任制相关规定。国家为家庭经济困难的适龄儿童等接受普惠性学前教育提供资助。今晚节目就到这里，湾区最新闻，听晚努力品。从来不需多交往，不需很火烫，然而若有难堪，首先给你上榜。寒暄招呼，假意伪情，逐寸捆绑，唯因你我只可纯真得到释放，情人之间的拥抱。